欢迎小朋友来到萌宝亲子玩。这个恐龙森林里面的这个双头龙，它身上的颜色呢是绿色的，看一下。头有区别哟，看一下，我们有一只头呢是有2个犄角啊，有一只头呢是1个犄角。每一个犄角的这个龙啊，它鼻子上面，也就我们的眼睛中间呢，会有一个小小的犄角，而我们这个呢，它是没有的，对吧？并且我们双头龙的2个龙头呢是不一样的不一样的，然后呢颜色也是